望羡，深爱如长风。第3集，蓝忘机想要什么？魏无羡，天子笑。蓝忘机，好。魏无羡惊讶地睁大了双眼，蓝湛你这么痛快地答应了？蓝忘机，每天再带你去山下饭馆吃一顿好不好？魏无羡听到这个更开心了，忙点头。蓝忘机道，那我有一件事想让你帮忙。魏无羡一开心就拍拍胸脯道，说吧，无论说什么我都答应你。蓝忘机道，从明日起，让温姑娘给你诊脉开药吃药。魏无羡哀嚎道，不要啊，蓝湛，请姐开药很苦的。蓝忘机却有些委屈道，明明说了答应我的。见不得蓝湛委屈的样子，魏无羡壮士断腕般道，好好好，我吃药。蓝忘机瞬间心情好转，看着诱食苦肉计成功了的蓝忘机，魏无羡不禁有些感慨，好怀念原来那个面无表情的蓝湛啊。就这样，风平浪静的过了2个月，魏无羡的身体也在温情的银针加上蓝家的灵药下恢复得七七八八了。而在藏书阁中寻找了2月的4人却没有找到丝毫线索。魏无羡看向蓝忘机，蓝湛，你看，藏书阁的书也被我们翻得差不多了，要不我们去外面夜猎吧？蓝忘机有些犹豫，毕竟魏婴的身体还没好全。看出了蓝忘机的犹豫，魏无羡继续道，蓝湛，逢乱必出的韩光君已经2个多月没有露面了，你需要出去逛逛啊，要不然百姓忘了你怎么办？蓝忘机摇摇头，很是肯定地回道，不会。魏无羡正在发愁要怎么劝蓝忘机才能出去逛逛的时候，蓝曦臣进来了。蓝忘机起身行礼道，兄长。魏无羡也急忙行礼，蓝大哥。蓝曦臣点点头道，忘机，山下有百姓前来求助，你和无羡去处理一下吧，想来无羡在山上也呆腻了。魏无羡眼睛一亮，真是瞌睡就有枕头啊。蓝忘机有些犹豫，魏婴的身体还没好全呢。蓝曦臣又从衣袖里拿了几瓶药出来，这是无羡未来2个月的药，阿晴说可以不用喝汤药了，所以都制成药丸了。魏无羡在一旁立刻兴奋地抓住温情的胳膊，晴姐，你怎么这么好啊？晴姐是世界上最好最好的人了。魏无羡还准备再说些什么的时候，便听到2声咳嗽声响起，那声音满满的警告之意。魏无羡立马把手收了回来，搔了搔头，讨好的看着蓝忘机。蓝忘机满意于魏无羡自觉的举动。蓝曦臣在一旁默默地拉起温情的手，从怀里拿出手帕给温情擦了擦。可是看着被魏无羡抓过的衣袖，蓝曦臣还是道，阿晴，我突然间想起还有一件事情要做，我们回韩氏一趟吧。温情有些疑惑地看了看蓝曦臣，不是他刚刚说已经都收拾好了，要带我下山吗？怎么突然又要回韩氏呢？蓝曦臣却不管温情的疑惑，拉着温情的手转身向韩氏走去。看着离开的蓝曦臣和温情，蓝忘机默默地去内室收拾行李了。看着蓝忘机收拾东西的背影，魏无羡突然反应过来，蓝湛为什么警告我呢？我又为什么害怕蓝湛呢？明明我们没有什么关系啊。不等魏无羡再说什么，蓝忘机便转身道，魏婴，走吧，先去和叔父告别。可是刚出了门，便看到2个小萝卜头跑了过来，2人边跑边喊，羡哥哥，韩光君。看着这2个小萝卜头，魏无羡也挥了挥手，阿苑、景怡。蓝景怡道，你们要去哪里啊？魏无羡道，出去除祟啊。蓝景怡立刻道，那不是能看到韩光君的英勇身姿？我要去看。温苑也跟着道，阿苑也想去。魏无羡一时被为难住了，
出门除岁带着2个奶娃娃，似乎不太像样子。蓝景怡一看魏无羡不想带她，便嘴角一撇，准备开始哭。温苑见此，也准备试试前2天他家小伙伴教他的绝招——哭。魏无羡顿时一个头2个大，哄道：“2位小祖宗，打住！带你们去就是了，千万别哭。”于是，一行2人的游历变成了4个人。解决完邪祟后，4人在当地小镇四处逛着。蓝忘机在前面带着2个小娃娃，2个小娃娃看到什么玩具或者零食比较喜欢，蓝忘机就付钱。魏无羡在后面看着，莫名一股安定满足感产生出来，总觉得家就应该是这个样子。魏无羡自言自语道：“要是再有一头小毛驴就更好了。”蓝忘机问道：“你想要小毛驴？”蓝忘机的突然发问，把魏无羡吓了一跳，一声儿就这么毫无预兆地叫了出来。魏无羡的这声叫倒是把蓝忘机又吓了一跳，不过蓝忘机素来面无表情惯了，所以魏无羡倒是没有发觉。想到蓝忘机刚刚的问题，魏无羡道：“没事没事，想到了一些其他的事情。”蓝忘机淡淡地点点头道：“如果想要的话，我们可以去买一只。”魏无羡刚想拒绝，便听到远处传来一声“汪”，拒绝的话没说出口，但是投怀送抱倒是送出去了。魏无羡抱着蓝忘机越收越紧，边抱边喊：“蓝湛，快，快赶走他！”边说还边把头埋到蓝忘机怀里。而此时那条狗在哪呢？正站在蓝景怡和温苑的面前。前面的2小只看着那条狗也有些瑟瑟发抖，可是蓝景怡回头看了蓝忘机一眼，发现自己崇拜的韩光君正一脸淡然地看着那条狗。于是要向偶像看齐的蓝景怡瞬间拍拍胸脯道：“阿苑别怕，我保护你。”温苑道：“要不我们去保护羡哥哥？感觉羡哥哥比我更需要保护。”蓝景怡一看，确实是，于是顺手拿着刚刚买的小木剑指向那条狗道：“大胆小狗，看我如何收拾你！”那条狗毫不示弱的又汪汪汪叫了3声。蓝景怡有些颤抖的举着小木剑道：“我可是姑苏蓝家修士，我都引起入体了，你打不过我的。”温苑看着那条狗依然威风凛凛，于是也抽出自己的小木剑指向小狗：“景怡，我来帮你。”